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 UWC。这只是我的一个频道里面的一位会员所问的股。如果你也是有兴趣向我问股的话呢，可以去我的频道里面按这个 Join button 参加会员，只是需要请我喝杯咖啡，这样你就有机会向我问股的。UWC 呢，老实讲呢，这个是科技股嘛，像上个星期五的时候，美国纳斯达又是再次大跌，像我觉得明天开盘呢，也它的这个 UWC 马来西亚的科技股呢，也不会好到哪里去了啊，这是肯定了的了哈，所以也不要急着去接刀呀。它在这边跌破200天均线，又跌破这个筹码峰，那个时候其实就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卖出信号呀。如果没有卖掉的话，就要看它接下来的支撑线。它接下来支撑就这条大概是在3.3块左右。如果跌破的话，就看这一条，大概是在3块钱左右。呀，3块钱。我个人认为呢，啊，直接就看3块钱吧。这个3.3块是。可以守住吧，啊，我也不是很看好，因为短期里面我不是很看好，因为美国在纳斯达虽然它是大跌了哈，都肯定是对这个科技股有一些负面影响，但是长期而言呢，应该是下个月吧，美国加息呢肯定也是会实行的啊，加 0.75 就够了咯，所以这些加息呢肯定会影响到这些科技股的。说它现在是一波一波来啊 ，CPI 过后，然后就知道加息，所以陆续有来呀，是大怎么讲呢？大盘呢就不是会很好了，我觉得啊，这些肯定是会一些负面影响。期间呢可能又会上少少，又跌少少，但是这些消息出来的时候，它肯定又会大跌。所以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头底在那吧，一直往下掉的，啊。现在就看一下哈，有没有机会再次跌破3块钱。无论如何呢，我觉得 UWC 呢，如果可以买到便宜的话，我觉得是值得的啊，是值得的啊。但是它的 PE 也是相对的高，我觉得等到 PE 跌到差不多合理的时候，啊，再看一下它的这些业绩的时候啊，那时候再考虑吧呀。现在也不要急了，现在千万不要急着去接刀呀。如果你是有持股的话呢，老师讲的这个交这边的时候，你就应该要卖出去了啦。现在如果没有卖掉的，现在如果没有卖掉的话，就快三块，就看这个支撑3块钱喽。跌破的话，真的是要考虑把它卖出去了哈。OK， 这个就是我对的 UWC 的一些个人看法，并没有任何的买卖建议。谢谢大家。